今天拿了一个新的号，我将用它来挑战边路李白单排100连胜。确定吗？要不我先。能不能有点自信？来，先取名。这还有人？看来我还挺出名。哎呀，羞死了。亏，那你想多了，顶多充满。抽你话多是吧？用了李白，再准备上我最爱的皮肤。怎么说？用这个皮肤偷血包是最有感觉的。推。刚刚充了68的巨款，现在还剩19。先用金币买个李信，再用剩下的点击元给李信买身衣服。凑合，还行吧，凑合用吧。这是这个号的第一句排位赛，应该是人机，可能会比较无聊。他可能打死也想不到青铜，还有人录屏。全体向我看齐，我宣布个事儿。开局这个曹操的目标就特别明显，先抢线再打螃蟹，然后去打鸟，身上一点没有刚开始玩的萌新的感觉。哎，先把正事做一做，然后直接断线拿下一血。开局2分多钟，是时候发挥一下我荣耀王者的实力了。哎，三个人抓，看不起谁呢？抓到的怎么来闪现拉开距离，边跑边的 CD 好了，回来，啊，正事做一做，然后拉下双杀。然后顺势推掉上路的防御塔，直接传送来到下路。喂，回来了，嘿嘿。而且这队友也很强呀，看着曹操直接四杀。哇，好吧，真帅。那我身为一个荣耀王者也不能落后。哎，直接回头把兰陵王当作跳板。就没有关系，我回来。哎，不是大哥，我是主播，能不能李白。刚才是个意外，我装备没出好。这个先击杀木兰，两段技能突进。不是你打个青铜狙，你解说什么？语言差异，可能他表面是青铜，其实玩的人都是王者。虽然目前来看不太可能，但也绝对不可能都是萌新。毕竟现在王者玩小号的太多了。就比如说这个曹操，看着操作，看着意识，我说他金马星耀没问题吧？之后我加你好友，你带带我呗。行，可以。我不太怎么会玩，我是青铜。我大号也才铂金，漂亮。我出去加你微信，好吧？OK的。哥，你的电话，你有电话号码吗？好，最终也是成功的拿下了这局游戏的胜利。然后意外就发生了。这个人，他邀请的人是我，然后他还把我认成了刚才跟他说话的那个人。对了，我微信名字叫……我本想打字告诉他这一切，然后他就开了，然后系统并没有给我解释的机会，就进去了。由于我用的是一个新号，还打不了字，甚至话筒都开不了，所以大家能不能点个赞，帮我推一下，让他看到，让他知道他没有放你的鸽子，只是认错了人。他出去直接跟他说不就行了？哎呀，讨厌，我要赞呢。嘿。不出意外，这局成功的拿下了，而这只是开始。我这该死的，无处安放的魅力呀！最终呢，也是不负众望，成功的升到了青铜白银二的段位。总之呢，目前我就打到了这里，之后呢，我会继续的打这个号，究竟能打到多少连胜，我也不知道。想看后续的话，关注一下。感谢观看。